好太阳能发电系统。这个是我们的太阳能板，这是控制器，这是蓄电池，这是 LED 灯，这是用来手机充电的太阳能手机充电器。现在教大家如何使用。在我们每块太阳能板的后面会有一个黑色的小盒子，我们将黑色的盒子打开，大家可以看到里面有两个接线端口，左边是我们的负极，右边是正极，大家分别用线按正负两极连接好，然后再盖上我们的小盒子，这是我们的控制器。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六个不同的接线端口，需要大家分别按正负两极分别连接我们的太阳能板、蓄电池以及我们的负载照明。然后这边第一个指示灯是我们太阳能板工作的指示灯，第二个是我们的蓄电池指示灯，第三个是负载的一个工作指示灯，然后这边是负载的开关以及工作模式设置的按钮，这是工作模式的数码显示屏。现在我们将负载开关按下， LED 灯就亮了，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数字显示屏显示的是16，16是我们的一个通用使用模式。然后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要按照使用说明书上的描述设置自己所需要的工作模式。我们的手机充电器及 LED 灯是可以使用在控制器的负载连接线上，也可以使用在我们的蓄电池上。谢谢，介绍完毕。